赔钱货，想不着让他替你嫁给周家那个瘸子，他居然逃婚了。反正我是不会嫁，我现在的男朋友有钱有势，可比周家强多了。连人都看不住。妈，他，哎呀，丢下你这个死丫头，你怎么偏偏这个时候撞死了呀？哎呀，赔钱怎么办呢？他。 敢骂我？你敢打我？爸，你打死他了！这死丫头敢打老子，看我今天不打死你！打死他！打死他！哎呀，打死他！不嫁了！不嫁了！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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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可是要嫁人的，把我打坏了，我还怎么嫁人啊？你们不是收了周家5000块钱彩礼吗？难不成让老二相劝？不过，你最好老实点，我打断你的腿！来见新娘子喽！糟了，来见新娘子喽！快快快！哎，这个时代又没有网，又没有直播平台，这没有网购可怎么活呀？哟，你看这车就不好玩了。真气派！我也觉得。就是啊，真羡慕，我也想穿。哇，原来他就是傅月云的新郎啊，这妥妥的韩剧大叔范儿啊！比想象的好多了，这看起来也不像残疾啊。原来是个瘸子。又总算把女婿给盼来了，月莹，别愣着了。快上车呀，别耽误了好时辰。对啊、走吧，走吧。就得这样，恭喜恭喜啊！好了好了，下车吧。恭喜恭喜，白天好走，慢走。走吧走吧，车回来看看啊。回来了，小宝啊，你不会饿坏了吧？啊，你说这接亲就接亲吧，一接接一天，你还真是小马拉大车，好大的架子，害得我们小宝一天都没吃饭。这是周思涵他妈吧？我既然嫁过来，也该改口。妈，我们回来路上吃过了。妈，梅姨，玉莹说的没错，路上我们带小宝吃过了。梅姨。是我继母，那这个应该是爸爸。这是我大伯。你家关系结构这么复杂，真是残废配文盲，天生的一对儿，绝配呀！大伯，梅姨，路上月影也累了，我先带她回去休息了。哎，这
咱们这婚结得太混乱了。首先咱俩不认识，其次对彼此家庭也不了解，这为啥结的婚啊？首先这门婚事是我大伯和继母安排的，所以对象是谁对我来说根本不重要。如果你对婚事不满意的话，我们随时离婚。什么？我是为了接手纺织厂才跟你结婚的，你对婚事不满意，我不会。这可太适合我这个女性时尚带货主播了，果然穿越者拿的都是大女主剧本，有我这样的时尚先锋在，加个纺织厂就是天无改局啊！你在高兴什么呢？没事没事，你接着说。没什么好说的了，你好好休息吧，等处理好纺织厂的事情之后我们就去离婚。离婚离婚，张口闭口就是离婚。给我个说法呀！我知道。快别往里凑！还钱！还给我们！快冲死了！出来人啊！还钱！还钱！给我们个说法呀！大家冷静！你俩能吵什么？我只认钱！还让不让人睡觉了？有时间和媳妇在这睡觉，没时间给我们还钱是吗？我家里都揭不开锅了，你们居然有心思睡觉，今天不还钱我们就不走了。对，要还钱，快点！大家冷静，大家听我说，新棉花已经到货了，等出货以后贷款到账，马上给大家发放补偿。给个准项，哪天发？最多一个礼拜。如果一个礼拜不发，就你们中间自己赔。大家冷静，大家别往前冲。怪我们急了。冷静，咱们也去。哎，我是冷静，咱们也去。小心，我给你拿拐杖。这么害羞，他不会连恋爱都没谈过吧？我怎么看你这个厂长像出来背锅的？既然我接任了纺织厂厂长，不管是在职还是下岗职工，都是我的责任。背不背锅这种话，下次不要再说了。你别生气嘛，要不你先带我去纺织厂看看，说不定我能帮你。你，厂长，你来了。哎，林主任，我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爱人，我让他过来熟悉一下厂里的情况。哦，原来是厂长夫人，幸会幸会。哪里？我是有好多问题想要请教林主任，所以才让我老公带我来的。啊，二位这边请。嗯。周厂长，周厂长，你好大的口气啊！连商量都不商量，就承诺一个礼拜之后给那些下岗发补偿金，那报数和货款，要是没到呢？怎么着，拿我们周家的钱往里填呢？啊？纺织厂的事交给我就好，这些。就不劳王阿姨费心。哼，要说这纺织厂，那是从你爸到你大伯再到你，我可是财务科三朝元老，我怎么就不能说啊？我来就是想提醒你一下，这纺织厂的事儿，那是你纺织厂的，那我们周家的钱是我们周家的，你想用我们周家的钱填你厂子的窟窿，你做梦！阿姨。思汉今天早上可是被那些县长职工堵在门口要债，毕竟是个厂长，人家被堵着要债也不是很合适。既然您不同意他处理的方式，那下次他们再来找我，直接让他们去找您。找我？对呀，您可是咱们纺织厂三朝元老呢，找您要补偿金肯定比找我们思汉更好使吧。你给我上去。哎，干什么？找我干什么？你们还能把这个大麻烦大包袱丢给我？门都没有。哼，揍死你。这你继母可真不是个省油的灯，要不是她跟大婆呀，这个厂子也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没事儿，走吧。你怎么了？月莹妹子，你这身体可够弱的，痛经这么厉害啊？原主可是三九天也要在冷水里洗全家衣服的，痛经能不严重？我先去给她开点止痛药，等能下地了，赶紧扶妹子回去休息吧。嗯，好，麻烦了刘姐。哎，那个，你能帮我问医生要个卫生巾吗？卫生巾？什么东西啊？你不知道卫生巾是什么东西啊？
女生来大姨妈都要用啊。哦，啊，你管女性来月经叫大姨妈，然后来大姨妈的时候用的那个东西叫卫生巾。对啊，就，卫生巾。啊，抱歉啊，从小跟爷爷长大，对这些东西都不太了解。这也不怪你。真的需要卫生巾？这个我……卫生巾只有国外才有，这么高级的东西，京都的顶级大家族才用得起，我们啊，都用这个。你是说现在卫生巾还没普及？普及？我听省城的医生说，卫生巾要靠进口才行，用这个也一样，可便宜了，不比卫生巾差。哎，厂长媳妇就是懂，用东西就是高级。卫生巾，卫生巾，想当初我做测评的时候可是研究的透透的，现在还没有普及。周思涵，你知道吗，我们的天湖开局回来了。放开，你大晚上干什么呢？哎呀，听我说，那个瘸子总算娶了负心人的女儿，咱们当年的秘密也保住了，接下来就让他去收拾纺织厂的烂摊子，咱俩继续逍遥快活。好意思说，那当年要不是你找的人那么不靠谱，没一下子弄死那爷俩，至于？不过现在也不算晚，哼，等咱们利用完这周瘸子，到时候周家所有的财产还不都是咱们一家三口的，那时候我就让小宝认你当父亲。都听你的。对了，听说上面要派人下来调查厂子改建过程中的贪腐问题，你可得给我盯紧了，看看有没有可疑的人。哎，你就把你这个心呐放在你肚子里吧。咱们厂的财务一直都在我手里，保证你是滴水不漏，万无一失。有你我最放心了。谁？谁？怎么样？没看见什么人呢。哎呀，你最近可小心点吧，这家里头来新人了，也不知道这新媳妇什么来历。你这么有空，好好调教调教她。怕什么？她就是个没上过学的村妇，那个瘸子也快完蛋了。等他们两个人一滚蛋，今后就是我们一家三口过日子。死鬼。梅姨这么晚练功呢？大伯一起练呢？别拿长辈乱开玩笑啊，这不是刚才听到院子外面有点动静，我们出来看看吗？这在屋里做什么？怕院外有动静。这思翰，你也不管管你媳妇儿。就是。我怎么没管？我这不是一直扶着呢吗？这……哎，梅姨，脖子的包……嗨，这大夏天的蚊子多。对，蚊子咬的。蚊子现在都这么多了，是吧，大哥？是啊，明明记得买了蚊香。都别站着了，早点休息吧。啊，怎么了？高总，扶你过去休息。慢点。这么难受，早点休息吧。我要是休息，这床明天就血流成河了。这样，你等我一下。你去哪儿买的呀？哦，镇上有卫生院，整个卫生院就这些，我全买回来了。那你快坐。谢谢你啊，老公。那个，没事儿，都是我应该做的。今天晚上你就睡床吧，啊，我睡沙发就可以了。哎，啊，快睡快睡。
你干嘛呀？看你翻来覆去的，你也睡不着，就想着跟你聊聊咱们的大事。大半夜的，聊什么呀？卫生巾。哦，你说卫生棉啊？你要是不够用的话，明天我去镇上再给你多买一些。不是，我是想用纺织厂生产卫生巾，让这个时代的每个女生都能用到便宜好用的卫生巾。纺织厂的供应链根本不支持生产卫生巾呢。有机械工人在，改装生产线不难。咱们呢，先从产品研发开始，关键是要快。咱们厂最近不是新收了一批棉花吗？不行，你可别打我这些棉花的主意。我这些棉花是要出口以后作为补偿金给下岗工人的。好了，不早了，身体不舒服，赶紧睡吧。好了。我说傅月莹啊啊，你这新媳妇儿不起来做饭，怎么等着老娘伺候你呢啊？开门！别砸了，砸坏了！傅月莹，你给我出来！你给我出来！干什么呀？干嘛？哼！今天我要是不好好讲讲，你都不知道马文英有几只眼！你放开我！今天你要是不给我好好买醋，你就饶你！干什么呀？干嘛？哼！今天我要是不好好讲讲，你都不知道马文英有几只眼。你放开我！你今天你要是不给我好好把饭给做了，你看我打死你！放生！我打死你！这时代农村媳妇这么没地位吗？我好歹是从二十一世纪穿越回来的，还能被你这既磨磨碰碰拿捏？看我用新时代的铁拳给你纠正一下歪风邪气！雪，你这个小贱人！我真对不起，我手滑了。你可打我！我都说我是手滑了，又不是非想打你。住手！你们干什么呢？干什么？周思翰，你看看你娶的好媳妇儿吧，打我你看到没？啊！你看给我打的。我都快被他打死了！梅姨，对不起，我是学散打的。那你上来就打我，我这是正当防卫。梅姨，你说你没事惹他做什么？我惹他？你看看你娶这个好媳妇儿，天天在家好吃懒做，除了睡觉啥活都不干。我好歹是个长辈吧？啊，我教教他规矩有错吗？这家伙他上来就敢还手，你看把我打的鼻口酸血的。我告诉你啊，周思翰，咱们老周家容不下这样的媳妇儿。梅姨，你说的对，我确实没打算把他留在周家。什么？周思翰呐，你真打算跟这个女人离婚了？梅姨，我自己的媳妇儿轮不着你操心，我会把她带到厂子里面去，今后她想做什么就做什么。他带我去厂里是支持我做卫生巾了呀？那可不行啊，他一个文盲，大字不识几个，你把他带到厂里干什么？我告诉你啊，不能以你的权谋他的私。就算月莹不识字那又怎么样？至少罚他为厂子想办法，不像有的人嘴上说的为厂子好，私下干的全都是蝇营狗苟的事情。就是，我告诉你啊，你要是敢让他进厂子，我就去举报你，我让你这个厂长当不成。去啊！别，我们走。哎，你这个兔崽子，你给我回来！哎，小宝，小宝，你妈都受伤了。怎么，你想通了，要让我做卫生巾了？我这批棉花对我特别重要，我不能给你做实验，而且这批棉花的工期啊，在五月底必须拿出来。等一下，今年是91年啊？对，我在巴拉巴拉上看过纪录片，
91年这个时候有过一场严重水灾。你相信我，这片棉布真的不能生产，生产了也运不出去。到时候这一厂赶工期跟别的厂买布，你的布卖不出去就真的完了。我不让你做卫生巾，就开始胡说八道了。我没有，咱们厂还有什么防血防汗的工具和物资吗？你要这些做什么？这些都是灾情的时候用的。现在是五月，马上就是汛期，今年的雨水特别大，是会发展成洪灾的。如果咱们厂被淹了，别说补偿款，到时候什么都没了。我们得赶紧动员村民一起防灾。月影，你别胡闹啊！我没有胡闹，最近天气又闷又热，蚊虫也比往年出现的早，肯定是要下大暴雨的。如果我们没有做好准备，洪水真的来了，别说我们厂，附近的乡镇的工厂都要遭殃，到时候谁来负责？小宝，你知不知道物资在哪？走。好了，搞定了，回厂吧。那个，你带小宝做什么去了？我呢，把东西发给了村里人缘最好的几个大姐，然后跟他们说，只要让自家男人去厂里帮忙，就可以优先发放补偿金。男人手短，他们收了东西肯定会尽力帮忙的。哦，哎，但是这样人手也不够吧？女人的消息传得最快了，只要那几家知道了，马上全村都会知道。咱们回厂里等着就行了。走吧，走吧。站住！听说你把厂里的物资都拿走了，有这事儿啊？你们擅自挪用公家物资是要负责任的。周厂长，您这天天带着媳妇儿胡闹，有什么资格当我们大伙的厂长啊？有没有资格你说了算吗？要看全体职工怎么说。这些人可都是支持周思汉厂长的，你们说对吧？你口口声声答应我们卖了棉布立即给我们发补偿金，现在开始耍手段。说什么抗洪都是借口，现在外头就是晴天，根本就不下雨。我说傅月莹啊，一个大字都不识一箩筐，鼓动着老公把公家的东西往外发，还鼓捣着大家伙搞什么大转移，怎么着，你这是想拉着大伙一块把厂子搞黄了，彻底不用赔钱了呗？什么，他们居然打这主意，让这个文盲和无能的厂长滚出纺织厂，滚！对，赔钱，赔钱，赔钱，大家别急啊，大家都别急，对不住了各位，都是周思汉的不对，你们先回去吧，我一定向上级反映周思汉的问题，给大家一个交代，绝不包庇。老厂长，你得给我们做主啊。村长，村长，村长，恩人呐，多亏你提前通知，我找人去看过了，提前发现了险情，现在你说我们就听你的，照你的办。那我听我说啊，拿着贵重物品和干粮到地势高的地方去，同时传达防护讯息，没有地方去的人可以待在厂里面。现在开始，纺织厂已向各位作为避灾所使用。好，大伙儿跟我走，行动起来。走走走走走。他们这是你们呢，给我等着。你这个傻小子。走吧。周厂长真是越来越有范儿了，不过要做卫生巾，光有纺织厂的棉花还是不够的。你做了这么多就是为了生产卫生巾？不然呢？当然是为了让大家不再受灾啊。哎，对了，附近还有其他厂子吗？有啊，还有一个造纸厂，就在村头下面，另外还有一个塑料厂和服装厂，效益不怎么样，都快黄了。得赶紧去通知大家防灾，先去造纸厂。走走。小心！哪来的疯婆娘？你们要干什么？刘叔，这是我爱人。你看现在雨下这么大，我们是通知你们去避险的。刘厂长，现在山上的路非常危险，我不是发疯，我是在救人。你爱人怎么能这么糊涂？再不送走，我要赔钱的。你们赶紧让开！刘厂长，我相信他。你看现在雨下这么大，再这么下去一定会出事情的。真是胡搅蛮缠！你们再不闪开，这会儿我不客气了。妹妹，刘厂长，妹妹，厂长，不行，厂长。不好了，厂长，二女外的身体滑坡了。什么？救了我的命！刘厂长，只要你肯相信我，我不只能救你的命，我还能……月莹，月莹，你醒了，你的。我这是……哦，你昨天晚上晕倒了，而且加上又发烧了，我就带你回来休息了。
我这衣服是你给我换的，对，是我换的。哎，但是我全程都是闭着眼睛换的，我没有看。那我全身上下都被你摸遍了。我这黄花大闺女。 就不明不白的被人摸了全身，我还怎么活？你别哭啊！我当时也是情急之下，我……你放心，我一定会对你负责的。你这，鞠躬。哎，刘叔。 我这是小病，小病。刘叔，你们这是干什么呀？使不得呀！昨夜红枫过境，我们厂子全被淹了。如果不是你们让我们转移物资，我们厂彻底完了。你们帮我们避免了严重的损失。小周夫人还为此累病了，我带着他们来看看。刘叔，我没事儿，睡一觉就好了。 人员和财产安全才是最重要的。你媳妇儿，这觉悟啊！刘叔，他叫傅月莹。哦，对对对对对，月莹月莹，你好好休息。等你好了，需要什么尽管跟我说。哎，谢谢您，客气了，谢谢。那我们先走了。哎，刘叔，等一下，如果我说。 想让你跟我们合作生产纤维材料也可以吗？<笑>你说可以就可以。<笑>那这个也可以吗？<笑>你看，我就说送女孩子这些一定很高兴。这位是许厂长，他的日化厂比我的造纸厂大多了。这次要不是你们，他可比我惨多了。<笑>别看我们厂子在村里，可之前效益啊非常好。 可现在，哎，月莹，你想合作什么，尽管提，我们厂一定全力支持。我现在就可以，那咱们签合同吧。别着急啊，身体还没好呢，等恢复好了，这件事情我们从长计议，好不好？那我们先研发生产卫生巾，好不好？卫生巾也不是不可以，现在水灾这么严重，卫生棉都运不出去，或许你说的办法真的有用了。 我不同意，行啊，你傅月莹，你这才刚刚嫁过来几天啊，这纺织厂都快成了你家的了，还生产什么卫生巾？那什么好玩意儿啊，那传出去丢的还不是我们老周家的脸呢？啊！你们要纤维材料，是做卫生巾的，这东西……哎，老刘，你可不能让这疯娘们给影响了，她这一天神神叨叨、疯疯癫癫，我告诉你啊。 肯定不是什么好东西，你说什么？我说什么了我？自从你家到这家来，那就没好事儿，现在更好了，发大水了，棉布运不出去，那咱们这些补偿款也发不出来了，哼，还不都是你方的？你上来就得栽你。刘叔，既然我承诺会救大家的厂，就相信我一次，跟我们合作好吗？如果合作能救活造纸厂，那生产什么都可以。 你可不能犯糊涂啊！这纺织厂是我们老周家的，我告诉你啊，傅月莹，只要有我王桂梅在一天，你就别想整你那个什么卫生巾。我才是纺织厂的厂长，厂子要做什么不做什么，轮不到你来定吧。嘿，你才当这个厂长几天呀你？你屁股都没坐热乎呢，你凭什么跟我争啊？跟你争？我看梅姨这气势确实比你更像厂长，这应该是背后有人撑腰。哦。 咱们骑驴看唱本，走着瞧。哼，起来！刘叔，相信月影吧，一定可以的。嗯。你们两个，把他绑了，一定要问出来他是谁派来的，是我老大会重谢开哥。 什么人？还是他？给我上！别让事啊！你们给我等着！
老大，老大，好了，我们刚要动手，就有人救傅月莹那娘们了。什么？凯哥，对方的身手不一般，不是警察就是当兵的呀。不是你们让我绑的到底是什么人？沈梅，你不是说那就是你姐姐吗？我远远的看了眼，是她没错。她逃婚的时候摔到了脑子，整个人就跟变了一个人似的。你们先别急，等我再去打探一下。傅月莹，我男朋友家里不让我跟他结婚，你凭什么嫁得比我好？我一定要毁了你！姐姐，姐夫。怎么是你啊？我这不是快毕业了吗？这不看你和姐夫把这场办得挺好的，让姐夫给我安排工作呀。我学的行政管理，可以做姐夫秘书。对不起啊，我们厂濒临倒闭，请不起秘书。你不是有个富二代男朋友吗？毕业了就赶紧结婚，当个家庭主妇，少出来害人。姐夫，你看姐姐怎么那么说人家？我觉得你姐说的挺对的。你们不是我说你，爸妈当年就让你一个人上学，可惜你没学会做人的道理。你姐夫已经有主了，少惦记。走吧。谁让你进来的？出去！姐姐不在，姐夫你就别装了。姐夫，姐姐就是一个没读过书的乡野村妇，她哪里配做厂长夫人？她不配，谁配？跟你有婚约的是傅家，我也是傅家的女儿，还是正儿八经的女大学生，比她好千倍万倍。你不如娶我，带我出去。也有面子啊。到底是谁派你来的？你到底有什么目的？你在说什么？听不懂。这样听懂了吗？姐夫，姐姐看到你可要对我负责。你看，玉莹，不是你听我解释。姐夫，谁给你的胆子动我老公？肯定不对，背后一定有人指使。听到了吗？快说，谁让你来的？你要是不说呀，我就把你的头发一根一根的薅下来。你可是见过我给鸡拔毛的。放开，放开！是爸妈叫我来的。你嫁过去的这么多天，也不知道回家看看。他们叫我来看你。哦，那也是爸妈让你来勾引我老公的。我当初是你不肯嫁过来，爸妈才逼迫我嫁过来。现在后悔啊？晚了，回去告诉那两个老东西，要是再敢来骚扰我和思翰，我滚出去！你们给我等着！我可没有那个，他是……你有没有被他占便宜啊？那肯定没有。不过，你就这么放心我啊？我是相信你的眼光的。你看他那脸画的跟猴屁股似的，你能看着他才有鬼呢，对吧？当然，大姐姐。不过老公太帅也确实不太好，总是吸引女妖精。我，虽说我天生丽质，但美妆可是我的优势，我怎么能放弃我的优势阵地啊？什么呀？这什么呀？难怪许厂长的日化厂效益越来越差，看来只能化腐朽为神奇了。用21世纪的审美来引领这个时代的美妆风神，等着吧。月莹好了吗？许厂长那边等着我，咱们别迟到了。好看吗？好看。
走吧，周厂长。图样大概就是这个图样，然后我们现在最主要的就是搞定这些东西。只要我们搞定无纺布和棉纤维，再把它们压在一起，卫生巾就做成了。所有的原料我帮你解决，但只有原料可不行，还得有设备啊。你说的那设备大概能画出来吗？可以啊。走，够了。快来快来快来。这儿啊是小宝的秘密基地。我跟你说，小宝可是这方面的天才，我们要的东西他肯定能做出来。小宝这么了不起啊。哇，小宝你太棒了，有你在我们一定会成功的。嗯嗯，这图纸画的可真好。我的脸。月莹，你是不是过敏了？怎么会这样啊？难道真是化妆品的问题啊？我不会以后都不用化妆了吧？来，吃了药应该就没事了。嗯。对了，我可以跟许厂长索赔吗？我再去帮你多买一些药回来，你先休息啊。嗯。对了，其实你化不化妆，在我心目中，你都是最美的。这家伙有进步啊，还会说甜言蜜语。思翰，是忘带东西了吗？嗯。小宝，怎么还送花了？啊，是因为我夸了你啊。嗯。我们小宝这么棒，嫂子当然要多夸你了。那我收下了。洋甘菊。小宝。嗯。这花哪来的？能带嫂子再去动动起来吗？走。哎哎哎，小心。烫，把这柴往里堆堆。嗯。小宝，你都变成小包公了。好你个小宝，敢跟嫂子调皮了是吧？看我怎么收拾你！我，哎呀，哎呀，你停，过来。姐，小宝，你会说话了。姐，叫嫂子。小宝。思翰，你回来了。我跟你说，小宝会讲话了。哎，小宝你别走呀，快过来跟你哥说两句。哦，我这都洗完脸了，这屋里怎么还一股酸味啊？醋瓶子倒啦。我没有吧？还说没有呢，脸都红了。这小宝会讲话了，你难道不开心吗？嗯？嗯？哎呦，还生气了？切！谁前段时间跟我说要跟我离婚的？我那个时候是因为我那个东西他……我呢是个新时代的独立女性，婚姻对我来讲不是必需品。如果周厂长一定想要离婚的话，我是可以配合的。只是我不能放弃我的事业，所以我们还是事业上的合作伙伴，共同致富，一起挣钱。我不同意，我当初那是因为，我的意思是那，就是那个时候，那时我是因为要继承厂子，没办法找个人结婚，但现在感觉不一样了呀。嗯，哪不一样？
喜欢你。嗯？亲个嘴就是亲不上，老天爷，我是得罪你了吗？你们来干什么呀？谁准你们换生产线的？我们是纺织厂。大伯，你心里还有纺织厂啊？说来也奇怪，当年这个厂子在我爸手里的时候效益挺好的，怎么到你手里面就不行了呢？现在纺织厂有危机，你们不但不帮忙，还要从中捣乱，什么意思？巴不得厂子黄是吧？怎么跟你大伯说话呢？啊，你这孩子，你大伯这么些年，那好歹为厂子也是尽心尽力的吧？没有功劳，那还有苦劳呢，这身子骨都给累坏了。你们俩可倒好，这生产线说改就改了，跟我们两个商量了吗？那我现在问你，这么多年历史遗留问题怎么解决？这么多年的烂账怎么算清？是啊，算不清自然有人会算清。对了，上头已经派人来查有没有人在纺织厂金口私囊的事情，这件事你们都知道了？知道啊，我们当然会配合调查。嗯，我周建海一生清廉，两袖清风，我不怕任何人来查。对，我们不怕查。是吗？你说的这么肯定，难不成你知道谁是上面派下来的人？难不成你知道谁是上面派下来的人？哼，只要我还在，你们就别想胡作非为。大伯，这个就不劳你费心，慢走二位。臭小子！哎呀，他也知道上面派人来调查，还那么护着傅月莹，这傅月莹到底什么来头？哎，都什么时候了，你还管他是不是呢？他们现在是要换生产线，那只要一换，那老纺织厂的那些旧账不都得算清啊？我假账还没做完呢。嘘，小声点，放心吧，不会让他入院的。烦死！你看，我的过敏都好了。我的洋甘菊爽肤水和精油都制作成功了。嗯，好像是好了。老公，我们是不是还有件事没做呢？什么事啊？入洞房。入洞房。等一下，入不了一点儿。这电话响了。哎，你先。喂，什么事儿？哦，好，我知道了。电话是？第一批卫生巾，样品生产出来了。哎，对了，要不赶紧给许厂长还有刘厂长打电话。非得现在吗？哎呀，你不打我打，走开。今天就放了，下次。我跟思翰已经考察过你们的生产线了，按照小宝设计的去改造，我们的洋甘菊新品和口红新品马上就能开始生产了。许叔，之前你们日化厂也算是风光无限了，代工的产品远销到国外。这次月营的目的啊，是想跟你们一起做我们中国优秀国产品牌，借着外贸上的东风，我们远征海外。现在有副厂长的配方和设计，相信我们联合的产品一定会在昔日辉煌的基础上更上一层楼。那我们需要杯托和杯垫。哎，包在我身上。就是不知道费用上。两位厂长放心，我正式邀请两位加入我们周庄纺织厂新成立的公司，会以合伙人的权利给到大家两位相应的股份。啥？不知两位？我们当然愿意了。第一批样品我准备免费发放给大家试用，如果反馈好的话，我们再推进生产。好，一切都听副厂长的。副厂长，看来你这个厂长是众望所归啊。
傅长哲。哦，那赶紧把第一批样品给职工们发出去吧。嗯，好。不准发。傅远扬，这好好一个纺织厂被你鼓捣着都做了卫生巾了，你竟然还敢带着小宝一起做这么下贱的事儿。你怎么说我都可以，你说我们为了救纺织厂做的事下贱，信不信我揍你。是我让月莹做卫生巾，你有什么误会来冲我来。我看你就是被这个小贱人迷晕了头的糊涂蛋，咱们这个厂在你手里迟早得完蛋。这下好了，棉花没了，织衣厂的订单也黄了，我看你啊拿什么卖钱。这个就不劳梅姨费心了啊，既然现在厂子里面也没有财务，不如梅姨就办一个停职留薪回家休息。周思汉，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心里揣的什么鬼主意，你不就是想趁着改革狠狠地捞一笔吗？拿着公家的棉花私自制作卫生巾，这可是要被查的。周厂长，到时候就不知道你扛不扛得起这个责呀。小周厂长，那咱们的合作没问题吧？你们还想跟我斗？不管你这个小贱人是不是上面派来，纺织厂也是救我。哎，你干什么？月莹做卫生巾那是为了盘活厂，为了发放下岗职工的补偿金。还有你作为财务，那么多人没给到补偿金，你自己心里面不清楚吗？我清楚啊，那上面发下来的补偿款你得补之前的款。之前的款说来也巧，这个厂当年在我爸手里的时候年年都盈利，甚至每年都是先进单位，怎么到了你和大伯手里就变成年年亏损呢？你翻旧账去吧。行，我就告诉你们，这个厂这么多年每一笔账我都算得清清楚楚，那亏本是市场经济变，跟我和你大伯有什么关系？既然跟你们没关系，你们也没办法盘活厂子，那就不要管我和月莹做的事情。毕竟我才是这个厂的厂长。你别以为你当了厂长就没人能治得了你了。我已经跟咱们厂每一个女工都说了，谁敢用你们的卫生巾，就一分补偿金都别想拿。加油！加油！你个流氓，再敢来骚扰我老婆，打死你！大姐，您看一下，这是我们的卫生巾。不要不要，拿走。你说这么好的卫生巾，白送都没人要，怎么会这样？要改变人的观念，没有那么容易。咱再多跑几家吧。哟，这不是姐姐和姐夫吗？大白天的给人家发卫生巾，真不要脸！你们来干嘛？我是你妈，来看看女儿女婿都不行啊！这一来呀，就看见你们做这么丢脸的生意。真不害臊！我呸！就是，还以为姐夫做什么大生意呢，原来是做女人来那个的时候用的，真脏！你要干什么？脏？怎么？你不是女人，每个月不来月经啊？我怎么不是？只不过这种见不得人的事儿，用得着闹得人人皆知吗？就是，我们老一辈人哪用过这个卫生巾啊？不是用点破布条子，抹点草木灰就算了，谁看了不觉得晦气？你们竟然做这种晦气的生意，我这老脸都没法见人了。现在月莹做的事情在我看来是最干净最高尚的，你们把女人的痛苦说成见不得人的东西，真正的脏是你们的内心吧。说得好，那个卫生巾可以给我看看吗？当然可以。小姨，这就是我跟您说的副厂长和周厂长，就是他们帮我们躲过水灾的。我知道你们两位厂长说的真好，现在的女人不光主内还要主外，比男人都累。像这种能让妇女受惠的用品呢，真的可以推广。如果真的好用的话，我可以帮你们销售出去。那可太好了。请问您是？你们叫我徐姐就行。我小姨是师妇连主任，如果她觉得好，一定会支持两位厂长的。呀，两位还在呢，不是说丢脸吗？这里这么多人，还不赶快把你的脸皮捡起来，圆润的离开。你个小贱人，你骂我。免费的卫生巾也没人要，你说要不是遇到徐姐，我们是不是一包也发不出去？
副厂长，不会是气馁了吧？才没有，未来卫生巾一定会普及的。虽然那个时候还是有偏远地区女孩用不起，但我一定会改变未来。未来？你怎么对未来的事这么了解？哎呀，你别管了，反正我肯定不会被这种困难打倒。我想到了。想到什么了？我可是平台的头部带货主播，虽说现在没有网，但谁说我不能私下带货？直播带货？嗯，家人们，私营闪购拼团活动开始啦！这么傻，他们明白什么是拼团活动吗？没关系，我刚开直播的时候也没几个人，最后还不是成了头部主播，大不了现在从头再来一次。今天是我们第一次，只有在现场的家人们才能享受到福利。来，上产品。这是我们周庄纺织厂研发的新品，带护翼的卫生巾。有翅膀更安心啊！就这还有别的吗？要不还是走吧。哎，别走啊，一包三毛九，两包两毛九，三包只要一毛九，单人即可成团。他们之前白送都没人要，现在还卖上，我都要了。徐姐，你们这个主要是太便宜了，跟卫生纸差不多了。还有上次你发的那个卫生巾，我带回去拿给其他女同事用了，她们都说太好用了。这不我现在来你这进货了。这么算是跟卫生纸差不多，当这么多人面买不太好吧，自己在家做个月经带都偷摸的。卫生巾是帮助女性在经期更加舒适的产品，不用觉得羞耻。而且徐姐可是市妇联主任，用过都来上货了，大家还担心什么？大家呀都可以放心的购买。这么讲究的人都用这个，要不我也试试啊。那也行，一包才不到两毛钱，咱们团一个吧。啊，行，团一个，团一个，团一个。行，我们去，我们拼了，拼了，我们拼了，我们拼了。真真好，徐姐，嗯，谢谢你啊，要不是你，恐怕今天这场带货就搞砸了。那也是你副厂长生产的卫生巾真的好用啊，比我们平时用的都好，而且价格便宜这么多，那我肯定要多买一点，城里镇上的商店我都可以卖呀。那真是谢谢徐姐了。你放心的给我供货，你们厂里有多少我要多少。哎呀，这个副厂长真的是新时代的女性，就连你这个销售模式都这么新颖，什么拼团可太有意思了。感谢挖宝，感谢拼夕夕，感谢各大直播电商平台呀。对了徐姐，你们这批卫生巾急用吗？水灾刚结束，路还没修好呢，运货恐怕很难。没事啊，货车不方便，我可以派几台三蹦子来回多拉几趟就好了。徐姐，三蹦子够多的话就可以解决乡镇运货难的问题啊，这样下乡物流也能做起来。你这个点子倒是真好啊。要不然徐姐是想到什么了吗？你呀，等我的消息吧。什么都卖出去了，还是妇联的人买的？对啊，还搞了个什么拼团，买的越多越便宜，现在还有人买呢。怎么能让这丫头做成了呢？可是卫生巾成本这么高，她卖这么便宜，她怎么赚钱呢？我看她就是个文盲，周思涵就是看她漂亮。你懂个屁，如果产量能上去，那成本肯定就降下来了。是是是，不行，我不能看着她做大，有个事去帮我办了，去把小宝卫生巾的图纸偷出来，别被发现了。好，保证不让小宝发现。快去。是是是。想把纺织厂救活，做梦。不错，大勇，这次总算做成了点事儿。小宝没发现图纸被你偷了吧？放心吧，厂长，我复印完就给他放下，他保证发现不了。等我们也把卫生巾生产出来，就没他傅月莹什么事了。哼，
办了这么多场直播带货，每次只有三五个人，不管是男的还是女的，大家都不好意思现场买卫生巾。果然像你说的，要改变人的思维真的太难了，难怪过了几十年还是有月经羞耻。喂，哦，许厂长，哦，护肤品和套装的样子都打出来了是吧？啊，好的好的，我等你们。思涵，我有办法了。什么办法？我想到送或者是卖卫生巾，大家都接受的很慢，但如果我们先让大家顺便用到卫生巾，那大家一定离不开了。对，姐姐，姐姐，我带爸妈来看你和姐夫了。你们一家人还真是阴魂不散呢。好，到底来干什么的？哎呀，亲家公心好，说给真美介绍个工作。我们真美来呀、啊，也得给安排一个这样的办公室。什么？怎么，你这个做姐姐的当厂长了，给妹妹安排个工作都不行啊？结婚到现在你给家里一分钱了吗？你还好意思跟我要钱呢？姐夫，你看看姐姐怎么这样呢？怎么说我也是个小孩子，不长记性是吧？妈，哎呀，你看姐姐、哎、你还敢打你妹妹啊？你信不信我现在就去外面告诉所有的人，你就是一个忘恩负义不养爹娘的白眼狼，我看你这个厂长还怎么当。对啊，别以为你当了厂长就了不起，不管你当什么我都是你老子。今天要不给我们一个安排，我们还就不走了。你不觉得你家人几次三番来捣乱很可疑吗？你是说是你大伯把他们叫来的？我怀疑我大伯，他应该是怀疑你了，所以找他们来试探你。试探我干什么？难道周建海看出来我不是真正的傅月莹？想来工作也可以，但得服从安排。随便你安排，我可是大学生，肯定比你这个没读过书的文盲强，是吗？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私营闪购的拼团现场，今天呢给大家带来了一系列的新品以及超级福利。啥福利啊？什么叫这款洋甘菊爽肤水，纯天然无添加，针对红肿过敏等皮肤问题，让你拥有婴儿肌。主播自己也在用哦。主播，这位大姐，我看你脸红红的，是过敏了吗？要不来试一试？来吧。怎么样，凉凉的挺舒服的，这个怎么卖呀、啊、零售价8毛一瓶。对了，周厂长，今天可以给我的家人们再申请些超级折扣吗？哎呦，我都已经不赚钱了还要打折呀、啊、不行，今天来的可都是我的家人们，怎么能让家人们多花钱呢？一瓶只要5毛。不行不行不行，这样我可亏大了。福利加倍，两瓶只要3.9毛，亏多少我补你就是了。家人们，一人两瓶成团，三人以上再打8折。什么？这么便宜吗？是啊，这也太便宜了。是啊，这厂长可真拿我们当家人了。我买，我要拼团，我要4瓶。我也要买。大家不要急不要急，我们今天还有新品，就是在主播手边的这些新款性感女士的睡衣和内衣，大家可以看一下，今天单件购买只需19.9元，一套购买只需9.9元。大家没听错，展现女性完美身材，一套只需9.9元。什么？这么便宜？除了以上这些折扣啊，今天还有其他福利，凡购买任意产品再送卫生巾一包。3、2、1，开始。3、2、1，开始。
我想要这个。一个一个来，一个一个来。给我一个。都有都有，各个来。我要这个，还有一包，都有，谢谢啊！一个一个，一个一个，我来两个，我来两个，快点，还给你啊！副厂长，我是隔壁村的，买东西太多了，都拿不动了。不要急，家人们，我还有一个消息要宣布，我们在城镇周边呀，建立了仓库物流网点，专门为大家提供送货上门。欢迎大家把这个消息啊告诉身边的亲朋好友。好好好好，慢走啊！哎，快走快走，隔壁村小美也想买呢，你用好久呢。哦，说的真的没错呀，你果真是带货女王。你们也太欺负人了！我一个工商管理学毕业的大学生，你们居然让我干这个！是你说随便安排的，公司就这么一个空缺岗位，爱干不干。姐夫，人家是过来给你当秘书的，你怎么能让我打扫卫生呢？哎，不好意思啊，秘书这个职位已经招到人了，你好好干，争取早日升职啊。升职做什么？打扫车间。你们，你好，厂长，我是张明达，这是我的介绍信。哦，你来了。徐姐跟我说过了，你这么晚还来，你明天直接来办公室一样的。明天去上班了，先过来看一下两位厂长。真美，你怎么在这儿？嘘，你来干什么？都分手了，干嘛还缠着我？我妈让我过来当秘书，没想到你在这儿。原来他们说的那个秘书就是你。真美，你不是说跟你姐夫当秘书吗？你怎么？傅月莹就是我亲姐，周思汉就是我姐夫。我告诉你啊，他们都不是什么好人，连我一个亲人都能亏待，何况你这个外人。既然我来了，我就不会让他们亏待你。真美，我不想跟你分手，我们复合好吗？要不是你爸妈一直看不上我，我能跟你分手吗？你来找我还不如去说服你爸妈。不过你来找我也不是没有什么办法，只要你好好听我话。我什么都听你的。我们这周所有的样品都已经售出，营业额增长了 300%， 但是产能好像支撑不了消费者的需求。两位厂长，我们是不是要扩大生产线了？我也想，可是钱呢？钱不够用。你做得很好，先去忙吧。嗯，好。去哪儿再搞点钱呀？现在厂子还没正式改制完成，你抵押不了。月影，其实我吧，喂，啊，好，明天中午12点在友谊宾馆见，是吧？嗯，我明天去，明天见。谁的电话？我们要见谁啊？是徐姐。思汉，我不是在做梦吧？徐姐说，张氏集团有意向投资我们，明天中午要一起吃饭。哦，对不起，张氏集团。嗯。就是将来会成为首富的张氏集团。你连这个都知道了？不行，太突然了，我还没准备好呢。还要准备什么？快走快走。老公，那我们早点出发去城里买一套吧。那个，你等我一下。太好看了吧！这个旗袍是我妈妈留下的。那太珍贵了，弄脏了怎么办？我怕弄坏。如果妈妈可以看到你穿上这个旗袍，一定会很高兴的。老公，谢谢你。他的心跳得好快啊。妈，小点声，你别进来，去去去，出去。
早上好。呀，梅姨又练功呢。锻炼嘛。哎，那个扫地呢。梅姨还真是一点都闲不了啊。是。哦，对了，一会儿呢我们要出门，记得把我们屋扫干净啊。嘿，你还真拿我当老妈子使呢啊。哎，小宝。哎，一会儿跟我们一起去吧。好啊。好个屁。这个项目真的很好。他说的肯定错不了。是的。姐。啊，月莹，思翰，快来坐。一个不太聪明，一个腿脚不好。主事的还是个年轻女孩，靠谱吗？我来给你们介绍一下，这是周庄纺织厂的傅月莹和周思翰厂长，他们能想到改造生产线来生产带护翼的卫生巾，我真的是很佩服这年轻人呐。是啊，我有不少小姐妹夸那个卫生巾好用呢。这不，我和老张过来看看有没有可以合作的地方。张总和夫人愿意见我们，我一定不让二位失望。小宝。啊。好，非常好。这个大胆又灵活的想法真心的是不错呀。香兰，你推荐的人不错呀。姐夫觉得好就好。但是我有个疑问了，为什么不提高卫生巾的价格先在城市推广呢？张总，我的初衷是希望农村的妇女都有便宜好用的卫生巾，虽然他们的消费能力不高，但是现在农村人口是城市的两倍以上，而且那边几乎是没有开发过的蓝海市场，如果能在农村推广起来，商业前景是非常可观的。姐姐加油。加油。那我冒昧的问一句啊，今天这次见面对你来说应该是非常的重要，你为什么带他来啊？小宝啊。嗯，他可是我们整条生产线的设计师。他，您看，你看，这些都是他画的。嗯嗯嗯，不错呀，真是工程机械方面的天才呀。小宝有异于常人的设计天赋，虽然他的智商停留在了六岁，但是并不妨碍他发挥创造能力啊。他可是我们厂不可或缺的一份子。好，你这个项目我投了。还有你说的那个在农村建立物流网点的点子我也非常的感兴趣。这样吧，我们先支持他们200台三蹦子，好吧。你们尽管放开手脚，张氏集团就是你们坚强的后盾。谢谢张总。思翰，小宝，我们做到了。姐姐，我们成功了。成功了。合作愉快，合作愉快。两位厂长请过目，这个是我们这个月和销售的统计表，你们看一下。卫生巾的销量遥遥领先于其他产品，果然用赠品的推广方式啊，就是有效。这么看来的话，我们扭转亏损就不远了。照这个数据下去，我们下个月就可以实现盈利了。有了张氏集团的支持，是时候提高产量，全面铺开了。我打死你们。你干什么？住手。就是你们，我打死你们。大姐冷静一下，你哪位啊？门卫保安人呢？我用你们的卫生巾得了妇科病，我老公要跟我离婚。都要求退货退款。你凭什么说是我们生产的卫生巾让你得病的？带护翼的卫生巾不就是你们厂生产的吗？我就说那么便宜，怎么可能有好货？看看你看看，里面的棉巾都发霉了。这做工这么粗糙，根本就不是我们生产的。你这卫生巾在哪儿买的？就在这条街小卖部。是你们供货的吧？你别想抵赖。这明显是有人开始仿冒我的卫生巾。冷静，一定要先查出做这种缺德事的人是谁。
大姐，冷静一下。遇到这种事，您生气我能理解，但这卫生巾真不是我们生产的，被这种黑心卫生巾害到的人也不止你一个。如果你能帮我们问清楚他们是从哪儿买的，我能保证你能拿到满意的赔偿。真的？我卖货那么久了，从来没卖过不合格的产品，而且我也不会拿我们厂子的声誉跟你开玩笑。那可说定了，我帮你问清楚，你一定要赔偿我。放心吧，大姐。副厂长，我们真要赔啊。必须赔，我一定要找到那个制假贩假的王八蛋，让他赔到倾家荡产。老板，这个多少钱？这个一毛。这根本不是我们厂的卫生巾啊，可恶的假冒产品。老板，这卫生巾怎么卖？一毛二一包。比我们的价格低重了。老板，我们村离这可远了，我一直想进周庄纺织厂的卫生巾，你从哪儿进的货？我这儿更便宜。有便宜谁不想占呀，你说对吧姐。那你就说是夏家河村三嫂介绍的，你去那儿就能买的。这次你们跑不掉了。谢谢啊。嗯。副厂长让我来调查的应该就是这个地方。干什么呢？我是来进货的。进货？进什么货啊？卫生巾。我们这是运输队，没有你说的东西，赶紧走。哎，你等一下，我是夏家河村三嫂介绍来的。嗯？进来吧。走，别动，马上举国头顶，站下，都别动。警察同志，这黑心棉卫生巾绝对不是我们周庄纺织厂产的。走。哎你走。多亏了凯哥，那个纺织厂这次肯定完蛋了。哎，小崽子不知天高地厚，敢挖我的人，就开那个物流快递。你只管给我供货，我来卖，保证把他那个什么破厂给挤兑黄喽。啊！凯哥，凯哥不好了！凯哥，不好了！凯哥，咱们买的假货都被警察查封了。什么？什么？这个运输队的凯哥竟然敢主动约我们见面。这样，我去会会那个凯哥。啊，等一下，我有一个好想法。啊。女士，女士，谁是凯哥？挺有个性。我在这儿，怎么了？找我有事？那个黑心棉的卫生巾应该不是你生产的吧？背后的人我们已经查得八九不离十了。只要凯哥愿意跟我们配合，警察那边我可以去协商，从轻发落。出卖朋友可不是我的做事风格，除非……除非什么？除非你们别做那个什么物流快递。原来是我们做物流影响了凯哥运输队的生意啊。看来你很聪明。这小子身材还挺不错，
我开始欣赏你。你说你跟一个死瘸子在一起能有什么？你会幸福吗？你跟我在一起吧，从今以后你想干什么，我都有办法让你成功。他妈敢打我！诸王圣手！死瘸子，好啊，人齐了，都别走。谁说我们走不了了？啊！有警车！有警察，走！说的没错，造假卫生巾的人应该不是他。出了这么大的烂事，卫生间还能卖出去？纺织厂彻底被你们搞垮了，还不如倒闭呢。就是，你说这还真是儿子不如老子。也是，这个残废能干明白什么事儿？你们这么希望纺织厂倒闭吗？怎么了？是怕人发现你们拿了纺织厂的财产？你胡说什么呢？根本没有的事。今天我们见过那个镇上的王振凯了。见过就见过，我又不认识什么凯哥。哦，凯哥。凯哥，这怎么没个把门的呀？疼不疼？嗯。啊，我弄疼你了。思涵，没人打扰。再确认一次。暂时没有了。怎么了？大姨妈来了。哦，怎么了？唉声叹气的。这不，咱们投资那个厂被告生产的卫生巾不合格，都上报纸了。你看。他爸，你看这个傅月莹，有没有觉得他像谁？你也觉得？你还别说，当初我刚见他的时候，就感觉他的言谈举止特别像你年轻的时候。难道？爸妈，回来了。你们在看什么呢？哎，不用看了。我们已经找到制假贩假的幕后黑手了。哎爸，你帮个忙好不好？你帮我们厂在各路媒体上澄清一下。嚯，这么快就把自己当成周庄纺织厂的人了？哎爸，你也知道，我就找个机会学习一下。对吧妈？对了，我跟你们说，两位厂长跟我特别投缘，尤其是那位副厂长，我总觉得他特别亲切。不是，你也觉得？也？什么意思啊？琳达，有件事我一直没告诉你。其实在你之前，我和你爸爸有过一个女儿。那子安，我们下一步就这么做。哦，见。副厂长，你找我。张助理，后面的线下带货就你来吧。我？我和周厂长都很认可你。能者多劳，别推辞了。好。
难道她真的是我姐姐？你记住啊，你的眼神一定要追随消费者啊，要达到心灵上的沟通。嗯，好，把这拿好，跟着我学。所有女生买它，所有女生买它。琳达，你学的真的挺快的，我就知道我一定没看错人，这个任务交给你一定。那今天就到这儿吧。行，那我再练练去。你再练练。所有女生买它，所有女生买它。张明达，你还真是听话，怕是忘了自己来干什么的吧。我我就说傅月莹是个擅长玩弄人心的女人，连你都被她影响了。可是她好了，你还爱不爱我？你要是爱我就按我说的做。我做这些也是为了得到你父母的认可呀，只有你才能帮我实现。你要我怎么帮你？什么？你让我去偷配方？什么？你让我去偷配方？这……那洋甘菊的秘方本就是我们傅家祖传的，要不然凭他一个文盲，怎么能生产出这么好的护肤品？他偷我们傅家的，我们当然要拿回来。这……你帮我把咱们家的指定秘方偷出来，我们自己生产，等我成了你企业家，就不会有人说门不当户不对了。好，明达，第一次直播，放松点。哦，声色好的，来，这个颜色很衬肤色嘛，显白。哎呀，这主播真帅，涂了口红也太好看了吧。他涂都显白，我肯定没问题。所有色号我都想要，买买买买买买买。看到没有，他们对你都很感兴趣，果然是得多找点男主播，尤其是这种长得好看的。这是让我在这儿当大左撇子吗？试下这个。嗯，副厂长，我可能不太适合当主播，要不让周厂长试试。我？周厂长太有男子汉气概了，他涂上口红就像那东方不败似的。还是你好，你像林平之。唉，我俩像谁不好，都练葵花宝典了。哎，老板，口红爆单了，还有不少顾客要求我们增加线下拼团的场次，还指明让张经理来带货。我？你看，粉丝经济这不就来了吗？等咱们生产线正式开始，务必满足消费者的需求。凯哥，上次的事没办成，那个钱能不能退回来？哎呀，这出来混最重要的是什么？信任。我既然已经答应你，我搞死他你信不信？我一定会去做的。啊，那等我消息好不好？好嘞大哥，我敬你。嗯，来，出事了，仓库的货运不出去，我们的骑手都说不干了。怎么会这样？骑手说我们的货量太大，费用太低，凯哥那边运输队给的会更高，他们都去那边了。凯哥，又是他，看来不彻底解决他，老娘这生意还真是没法做。明达，马上把所有骑手代表都召集起来，我要开会，了解他们的真实诉求。行。这个王振凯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
我知道大家闹着要辞职，是要去凯哥的运输队。凯哥给了你们多少钱把你们挖过去啊？哎呀，人家凯哥给的可是两倍工资。对呀，那给的多谁不去啊？还管饭呢。兄弟们，你们好好算一算，凯哥真的给得起吗？运输队接一次活能赚多少钱？你们这么多人过去，又有多少人送得上货？挣多少钱都是明摆着的，他拿什么钱给你们发工资啊？人家凯哥有的是来钱的，那可是凯哥呀。嗯，想必凯哥是什么人，大家应该比我更清楚。等你们过去了，他不给你们钱，敢要吗？现在也不敢不去啊。只要你们安心在我们这儿干，把货送好了，我不会让大家有后顾之忧。不是你一个女人家怎么跟凯哥斗？就是傻。你可能不信我一个女人家怎么去对付凯哥，但你可以不信我，难道还不信他吗？这谁呀？各位，我们这势力太大了。现在市里面已经开始了专项活动，惩治黑恶势力，王振凯就是我们主要针对的对手，我们坚决不会让这个毒瘤危害社会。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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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凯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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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先下去。凯哥，不好吧？上面来抓你，你赶快跑吧！抓我干什么呀？我也没干什么呀。这那些假货是周建海让我给他卖的，跟我有什么关系？你说这些有什么用啊？你声名在外，谁不怕？你要是抓进去，就是死刑啊！哎呦，那怎么办呀？还能怎么办？跑啊，凯哥！有道理。好兄弟，厂长。我已经把王振凯给吓跑了，他一跑，所有的锅都是他背了。那些小杂鱼想跟我斗，太嫩了。赶紧去把做假卫生巾的设备都处理了，别让人查到我们头上。是。思汉，你什么时候来的？思汉，周思汉，快去！是是。等等。小周厂长，这么晚了去哪儿啊？让开！这么晚，怎么还不回来？你好，你所拨打的电话暂时无人接听，请稍后再拨。一晚上还没回来。是不是还在厂里？哟，今天就你自己啊？你家那瘸子呢？怎么，来找我们家思汉是想跪求复职，还是终于想明白了要去自首啊？嘿，我告诉你啊，别在这诬赖好人。好人？是。能打？副厂长，你怎么在这儿？我不在这儿，在哪儿啊？对了，周厂长呢？昨天一晚上没回来。周厂长出事了，你不知道吗？什么？
这事只有你知道。思涵，这是怎么了？没事，受了点小伤而已。到底发生了什么？有不法分子袭击了周厂长，人我们已经控制了，周厂长受了点小伤，休养一下就好了。你先去忙吧。嗯。你怎么不告诉我呢？我也想跟你说呀，但我电话打不出去。没事，我看看。小伤。配方拿到了吗？这配方真是你们家祖传的吗？太好了，有了这个配方啊，看傅月姨那个女人还怎么得意。你什么意思啊？实话告诉你，傅月姨啊根本就不是我亲姐姐，她是我爸不知道从哪儿带回来的野种，就她自己不知道，还以为自己是傅家亲女儿呢。这样好的配方怎么可以传给外人？谢谢你啊明达，有了这个我们就可以早日结婚了。怎么了？看起来一点也不高兴。周厂长进医院了，我正担心他呢。什么？姐夫进医院了？我还有事，我先走了。姐夫，你没事吧？我来看你了。你怎么了？是不是我听说你受伤了，特意炖了点鸡汤，想着给你补补身体。你姐夫是受伤，喝什么鸡汤呀？油腻的东西啊，不利于伤口恢复。姐，怎么你也在？奇怪了，我老公受伤住院了，你以为我不在才来的？怎么想趁虚而入啊？没有，这不，我这不是关心姐夫吗？我老公有我关心就够了，要不你关心关心我吧。鸡汤呀，正好我挺虚的。哦，给我，来，老婆。你别说，还真挺好喝的，以后多给你姐做点啊。你撑死你算了。哟，你还知道吃醋了？怎么样，得手了吗？傅月姨那个女人就像个护食的母狗，怎么得手吗？汤都被她喝了，真便宜她。没关系，机会还多的是。爸，怎么了？躲什么？没躲什么，真是那个女人。我解释一下，她自己来的，跟我真的没有关系。我怎么会知道？不是，她这鸡汤是多少年老母鸡炖的呀？喝了几口就一身汗，太补了吧。你怎么脸这么红啊？是不是过敏了？我帮你叫医生吧。大哥，你怎么长得这么好看？啊，奇怪啊，我怎么觉得你能给我降温呢？不是，汤不是下药吗？这是在医院干什么？你手没事了？我其实那个没事更好，方便办事。哎，别别，医生，医生，大夫，大夫，周厂长，这咋了？大夫，大夫，大夫，先走了。大夫，您慢走啊。张总和夫人，你们怎么来了？我们是来看周厂长的。那个月莹啊，是傅家的亲女儿吗？我是啊。夫人为什么这么问？啊，是这样的，我们之前有一个女儿，20年前
我老婆带着他回家探亲的时候出了车祸，当时我老婆昏过去了，等他醒来孩子就不见了，那肇事司机也找不到了，所以这20多年来我们就一直在找我们的女儿，她就是看你。你们难道觉得我是你们的女儿？我们找了这么多年都没找到，我和老张都觉得你很亲切，而且你长得和我很像，是啊，我们就想没准儿。简单，我们去做个 DNA 检测就知道了呀。太好了，这个医院就能做呀。那咱们赶紧过去吧。可以啊。等我一下。哎，好。哎哎呀，我们走吧。好，好，走，走走走，走吧。那当年就是他。当年我爸死于那场车祸，临时代班的司机却失踪了。我看到的那个被抱走的孩子就是月莹。大伯当初坚持要我娶她，难道当年的真相是周建海？大伯，秘方我们拿到了，按照约定，你开的化妆品公司可得有我们的股份呢。那是一定，我今天在医院见到那个女人了。哪个女人？傅月英的亲妈，张天翼的老婆。小贱人竟然有这么好的出身，爸怎么不早说啊？他们相认了吗？他们想做亲子鉴定，我跟在后面，让我家真美把头发给换了。不愧是你，帮你做了这么多事，那当初说好的股份是不是可以多给点啊？好说好说，只要你诚心帮我做事，绝对不会亏待你的。傅月影，你得意不了多久了，你现在拥有的一切马上就是我的了。再等一周结果就出来了，没有二位就没有现在的周庄纺织厂，不管结果如何，我都把二位当亲人一样看待。那月莹啊，我们先回去了。嗯，回吧。拜拜闺女，再见。拜拜。走吧，路上小心啊。哎，好嘞。婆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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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人，有人晕倒了。医生，医生怎么样？走，先送去急诊室。没什么太大问题，我就先走了。谢谢。姑娘，谢谢你啊，太感谢你了。没事啊，你家人呢？我儿子出门了，联系不上，我才一个人来医院的，真是个不孝子。没事，那我先照顾您，等您好点了，联系到儿子，我再走。谢谢你啊，姑娘。没事，休息吧。想要美色让我不追究你装受伤的事，做梦。对不起。我真的不是有意要骗你的，因为我现在做的事情真的很危险，我怕把你卷进来，我才不告诉你的。夫妻本是一体，你做危险的事更要告诉我，让我有所防备啊。一无所知不是更容易陷入危险吗？你说的对，我以后再也不会了。我想跟你说，可能我们在20年前就已经见过了。啊，20年前我爸带我去分厂考察的时候，那个时候我根本就没休息好，
当时的司机我记得是请假了，所以是临时找人在代班的司机，结果在路上出了车祸，我爸当场身亡。我的腿当天跟我们相撞的那台车是一个女人带着她的女儿回家探亲的，那个女人也受了很重很重的伤。司机跟女儿司机女儿都已经不见了。不见了。而那个女人就是刘萍，她的女儿很有可能就是你。我对。所以你想想抱走她的人。负心人。所以当时周建海逼着我娶负心人的女儿的时候这么着急，难道他们早就认识了？是周建海指使的负心人。那次车祸毁了两个家庭，兜兜转转这么多年，他的两个孩子以这种方式重逢了，你说是不是老天有眼？嗯，让我们一起揭开他的真相。好。傅月影，因为有你我才能遇到周思恒，如果这就是真相，我一定会跟他一起拿回属于我们的人生。我到底是不是你们亲生女儿？畜生，说什么呢？你可是你妈怀胎十月生的，你这是攀上高枝不认亲爹娘了。就是啊，你听谁说的你不是我们女儿啊？把她叫过来对质。我们现在还留着你的出生证呢，你要看吗？拿给我看。我回头就找给你。不承认是吧？没关系，我可都记着呢。从我六岁开始就踩着凳子在灶台上给你们做饭，寒冬腊月还要打井水给你们洗衣服，你们一家三口把我当奴隶养使唤，真把我当亲生女儿了吗？这哪个女人不是伺候全家的呀？没有我们养你，你早就饿死了。你那你回报一点，干点活怎么了啊？你就是一个养不愁的白眼狼。别跟他说那么多，这就是有了男人忘了爹娘，你这忘恩负义会遭报应的。好，嘴硬是吧？没关系，等我找到证据甩在你们脸上，看你们还有什么话好说。忘恩负义，忘恩负义的。你爸妈了？都已经怀疑了，咱们得快点行动吧。是啊，急什么？得意不了几天了。哎呀，我的叔叔怎么办呀？他都怀疑了。建海，你快好好看看。账本都做完了。我办事你还不放心呢？天衣无缝。绝对能把周思汉那小子送进去。哎，干嘛呀？吓我一跳。真不愧是我的贤内助。别闹，来人了。哎，你个死，出来人吧。奇怪，没有人呢。那刚才是什么呀？走了。哎呀，还在。等他们新公司成立那天，送他们一份开业大礼。你呀，真坏。借本次全场职工大会，我宣布周庄纺织厂正式改制完成，新公司即将成立。一周后我们将会举行成立仪式，全场职工每人都有原始股份，以后啊，大家不只是职工，而是新公司的股东，我们共同用劳动创造财富。这个太好。好啊，好，太好了。为了庆祝新公司的成立，接下来我们将连续线下带货不停，带给大家最优惠的福利。这么赚钱？哎呀，好好，这么做啊。
周总，周总，生产出来了，跟原产品一模一样。好，马上批量生产。同样的产品，我们比他们再便宜20%，我就不信挤不垮他那个新公司。到时候再把他们和张氏集团的合同给抢过来，那个瘸子也马上要进去了。家人们，今天折扣力度非常之大哦，仅在今天哦，赶紧拼团吧。那个怎么大家都不买啊？大家不要有顾虑，有什么问题可以跟我们说，我们会改进的。隔壁拼团可比这便宜多了，产品也都差不多，我们都想去隔壁买。估计又是周建凯在捣鬼。这史上最大的优惠力度，错过今晚就没有这么大的力度了。家人们，真是一定要把握这次机会。而且呀，我们这个产品有草本，营销模式跟我们一模一样，没有副作用，但是价格只有20%。大家放心买，如果有什么用的不舒服的，我全都退货。是这边啊，钱收的。有。侄媳妇儿，没想到吧？你研发出来的护肤品，我也能做出来。告诉你，张氏已经正式跟我们谈了全国销售的签约意向。很可惜，你们公司刚要开业就得倒闭。看来是有人给了你配方啊！可别胡说，我这是在古书里找到的配方。那我就祝大伯成功了。慢走，折扣力度再大一点，给家人们一砍到底。好，便宜都买的。谢谢朱老板。继续。那我们继续。明达，我问你，除了我和周厂长，你是唯一一个有办公室钥匙的。周建海的配方是不是你给的？是。张明达，知不知道你犯了多大的错误？对不起，可是没有可是，我们厂用不起你，你走吧。月云姐，你别赶我走好不好？我让你走是为了你好，如果这件事闹大了，想走也走不了。哦，走。这么好的孩子，怎么就在这种事上犯糊涂？姐姐生气了吗？你在生气吗？姐姐没有生气啊，只是有点难过。姐姐，你别难过，小宝送你礼物。小宝要送姐姐什么礼物啊？你走，姐姐，我带你去。这是什么？这是你找到的？嗯，送给姐姐。小宝，你真的要把它送给我？姐姐不开心，小宝也不开心，送给姐姐让你开心。谢谢小宝，你对姐姐太好了。姐姐对小宝好，小宝也对姐姐好，小宝最喜欢姐姐了。姐姐也喜欢小宝，来。妈，妈，是你？你怎么在这儿？你们认识？祸不及家人，你动我可以，但不能动我妈。不行，妈，你没事吧？妈，你这畜生，你都干了什么呀？妈，都是他害的我，最近不能去看你啊。是我害的。还是你助纣为虐自找的。你放屁，你这畜生，你都干了什么？你知不知道没有月莹
我这条老命就交代了。不是，妈，这段时间我是有……还不跪下！月英，她是我的恩人，也是你的恩人。月英心善，你跪下给她道歉，她一定会原谅你的。妈，还不跪下！妈，妈，妈，我跪下！妈，妈，妈，你别生气，我跪下。跪下！这些人是我不对，我不该鬼迷心窍，我不该贪图那个周建海的臭钱来污蔑你。但我阿凯不是知恩不报的人，既然你救了妈，那就等于是救了我。所以，今后你有任何要求，我阿凯都赴汤蹈火，在所不辞。王振元，谁？只要你配合我们调查，我们一定会争取给你宽大处理。妈，我配合，我配合。等一下，我的确有事情想拜托二位。不紧张，不紧张，不紧张。张明达，你怎么来了？我给你介绍一下，其实他是你弟弟。月言姐，对不起，我以后不会再瞒着你了。你还真是会给我惊喜。检测报告出来了，谢谢，快看看。看看吧。不可能，怎么会不是呢？ 我看看。我不是说过了吗？不管结果怎么样，你和叔叔都像我的亲人一样。月莹姐，你不是我的亲姐姐，我的心里又难过又开心。哎，既然二老这么喜欢月莹的话，不如认她做干女儿就好了呀。好。嗯，对呀、啊，干妈，干爸。哎。弟弟。月莹姐。我是这么想的，我觉得我欠你的不只是一个洞房花烛，而是一个完整的婚礼。等我把婚礼办了，那个时候你想逃你都逃不掉。周厂长原来这么有仪式感、嗯、拒绝我那么多次，该不会不行吧？我不行？谁说我不行？要不要试试？又来，我去看看怎么回事。厂长，厂长，周厂长，周厂长，厂长，周厂长，周厂长，怎么了？副厂长，俺家孩子把俺买的化妆水当饮料喝了，现在正呕着呢，快来帮俺看看吧。怎么这么不小心啊？送医院了没？这个点哪有车啊？俺已经给卫生所打电话了，值班医生正赶来，可孩子现在哭着正难受，你快帮俺看看吧。快走。月莹，月莹，怎么停电了？亮了。哦，对了，明天新公司成立，干妈干爸可不许缺席啊。好。好。你放心，我们一定到。晚上你和思翰可要回家吃饭，我们一家人好好庆祝一下。好。那好，行，那我们先走了。好。来，走吧。看样子你又收获了一个，你们叫什么来着？迷弟。这是什么醋呀？这是我妹的男朋友啊，不对，前男友。毕竟我们周厂长也是人人垂涎的唐僧肉呢。
好了，好好休息吧，我去试沙发。老公，你是不是还欠人家点什么？什么东西啊？洞房花烛。我，那个。明天就是新公司成立的日子，咱俩今天晚上谁也睡不着，不如把事办。月影，这味道。谁？姐夫。王大嫂，王大嫂，你家是在这边吗？怎么越走越偏了呀？那、啊、别走啊！啊，陪哥哥玩一会儿啊！啊，来吧，别吱声了。谁让你进来的？出去。姐夫，我是真喜欢你啊！我比傅月英年轻，还比她漂亮。她能给你的，我也能给你。你娶我不是更好吗？你恶不恶心？你再不出去，我叫人了啊！我都这样了，你还不要我？我再说一遍，给我滚出去！周思翰，是你逼我的。你干什么？来人啊！强奸了！放开！来人、啊！放开！放开！好你个周思翰，娶了姐姐，竟然还想强奸小姨子！你们这帮人设计陷害我是吧？妈，是姐夫欺负我呢！欺负我女儿，我们可都是证人，别想抵赖！你今天要是不给我们个交代，我们就去报警！好啊，去报警，让警察把他们都带走，好好说到底怎么回事。思翰，你糊涂啊！你怎么能对小姨子做这种事呢？就是啊，你说你爸要是现在还活着，看到你现在做出这种畜生都不如的事，那恐怕脸都丢尽了。你还好意思说我爸？你以为你跟周建海干的丑事没人知道是吧？周思翰，你血口喷人，你有什么证据啊？啊，现在是你要强奸你小姨子，我们这么多人都是证人，这么多双眼睛都看着呢。有本事，有本事你报警啊！你看警察来了，是抓你还是抓我们？我看就不用报警了吧。我看就不用报警了吧。思翰，我没事，你没事吧？你不是要报警吗？警察就在这儿呢，报啊，报就报。警察同志，我要告周思翰强奸。你敢打我女儿？来啊，打呀，当警察面往这儿打。不打了是吧？麻烦解释一下，这怎么回事？副厂长，你就饶了我吧，是他们说只要把你带出来就告诉我大勇在哪儿。疯婆娘，你胡说八道什么呢？谁告诉你的？是小哥，有什么话我绝对说，你们都跟着走一趟吧。误会，这都是误会啊。思翰，思翰，这都是误会，你赶快跟警察同志解释一下呀。是啊，都是误会，误会。既然都是误会的话，那就麻烦诸位去警察局解释清楚。走吧，走。真的是误会。老公，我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了。以后没有我的允许，不允许离开我的视线，听到了吗？看来今天真的是没法睡。你走吧。哎，
没事吧？走吧。哎，你个小兔崽子，真敢让老子进局子！咱们可不能就这么放过他们。真的是给他机会他不珍惜，偏要自己往死路上走。他们越得意，今天就摔得越惨。走，我们去看场好戏。走。月莹啊，干妈干爸，哎，好闺女，只要你愿意，以后直接喊爸妈就行了。好，妈，爸。哎，月莹姐。哟，整的还挺热闹，不过也热闹不了几天了。你们这么快就出来了？做的那些事儿跟警察交代清楚了吗？死丫头，把老子和你娘往警局送，你还挺得意。什么人最适合待在什么地方？你太狠心了吧！我好像认识他，他是月莹的父亲。既然大家都在，那不如一起看场戏吧。周建海，你是谁？我是谁？我就是用了你们公司的护肤品才变成这样，我男朋友因此跟我取消了婚约，都是你害的。你说什么？不可能，我们的产品和他们厂的产品是同样的配方。谁说是同样的配方？周建海，你制假售假应该是惯犯的，这可不是第一次吧？说我制假售假，有什么证据啊？我就是证据。你不是跑了吗？周建海，你给我钱让我卖假卫生巾的事儿，你不会否认吧？你什么你？我已经把我们往来的所有记录都交给警察了。没错，所有造假的生产线都是我帮他联系的，证据我也交给警察了。你跑不了了，你。你。你们公司生产的化妆品全部都是伪劣产品，我给你们的配方全都是假的。你说什么？我是真没想到，你们竟敢不做任何检测，就将伪劣产品售出，已经有不少人因为你们产品受害了。我只想保护好我们的厂子，我是真没想到你们会这样。原来这一切都是你害的。我会为我的行为负责，是我给了他假配方，才让你们生产出这样的东西。周建海，你要的证据来了。别高兴得太早，终于来了，终于来了，终于来了。各位，自我介绍一下。我们是省里派下来的，负责这次周庄纺织厂改造出现的贪腐问题。最近啊，接到举报说周思汉在职期间贪污了很多公用财产，这次想请你们跟我们协助调查一下。大侄子，快去吧，好好跟省里来的同志交代你的犯罪事实，好争取个宽大处理的机会。崽子，警察同志，你们抓错人了，他才是周思汉，是我举报的他。没错，抓的就是周建海。周秘书辛苦了。你们才是辛苦了。你的秘密调查让我们节省了很多时间，我相信不久就能马上和县长见面了。周建海，好好跟省里来的同志交代你的犯罪事实，争取宽大处理。哦，对了，没想到吧，你一直要找的那个人就是我。这样你们错了，我跟你们的账本记得都是周思汉转移侵吞资产的证明啊。王桂梅，怎么回事？没问题啊，你
叫我干什么？账本都做完了。我办事你还不放心呢？天衣无缝，绝对能把周思汉那小子送进去。小宝，你个死鬼，出来人了吧？那个时候是你小，没想到吧周家。告诉我，不止那个时候，这些年你跟我妈偷情说的那些话我全录下来了。小宝，这样的录音盘我有几十台。小宝，你糊涂啊，你知不知道他是谁呀？妈，我六岁那年出意外，真以为我是不小心摔倒才撞到头的。什么？小宝根本就不傻，他只是为了活命才装傻。不知道什么时候他能听到咱儿子叫我爸爸。急什么呀，只要你真心实意对小宝好，咱还怕他长大了不认你这个亲爹。当年要不是怕周建海那个死鬼发现小宝是我的儿子，我也不会杀了他。他还真是个木子，当年一心为了厂子，结果攒下这家底，他们都给人跑了。小宝，小宝，乖，告诉大伯，你都听到什么了？哎，小宝，我去把孩子追回来，把他好好带回来啊！小宝，小宝，小宝，别跑了，孩子。你到底听到什么了？你到底听到什么了？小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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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怎么了呀？小宝跑得太快，绊倒摔到头了。头，快送去医院吧！那还等什么呀？快！小宝，没想到我还能醒过来。知道你不会放过，只能装醒，会说话。我不会忘了，是你亲口说的，你杀了我爸。小宝，周建海，你竟然要杀小宝，他是你的亲儿子啊！你竟然要杀小宝，他是你亲儿子啊！你这个畜生，你赶紧拼了，让我打死你！这个疯婆娘胡说什么呢？傻子说的话你们也信？我信我儿子。我知道你们是串通好了，要让我顶罪。警察同志，请相信我，我是无辜的。他们一家人也信了污蔑我。是他，当初就是他开车撞我，别让他跑了。干，拿。让开！放开我男人！放开我爸！你干嘛？啊！所以，月英姐真的是被你抱走的，是吗？月英，你给我，你就是当初抱走我女儿的人，你就是我的亲生女儿啊！今天不把话说清楚，谁也别想走！你是我的亲女儿啊！月莹，好孩子，你真的是我们的女儿啊。妈，她根本就不是你的亲生女儿，你们已经做过鉴定了，根本就没有血缘关系，她是我爸妈的亲生女儿。你怎么知道我爸妈跟她做了鉴定？我们很早之前就派人盯着周建海了，他之前给你们的那份报告是他自己做的伪造，这份报告才是你跟傅月英真正的 DNA 检测报告。你看看，我的孩子，我的孩子，我的孩子，现在证据确凿，你还想跑？没事了。是他，是他让我制造事故的。他答应帮我还赌债，我才答应的。我只是想制造一个让他重伤的事故，我没想到
安全带松了，他直接死了呀！自己做的脏事，别推到我身上。你和他们串通好了是吗？他们给了你多少钱？够了，周建海，你涉嫌涉黑涉赌、制假贩假、杀人未遂，这些罪名你一个也别想逃。你们没有证据，我是不会承认的，法律会还我清白的。你们这些算什么证据？没有一个是我自己做的，都是你们做出来栽赃给我的。说我侵吞转移纺织厂的资产，你们有证据吗？有证据吗？有证据吗？谁说没有？说什么？有账本。当然有了。我可是财务科科长。哎，我可是纺织厂财务科科长。这么多年每一笔账我都记得清清楚楚。周建海，包括你这么多年贪污公款的，我也都记得清清楚楚。你闭嘴，胡说八道，都是假的。走哪儿了？你所有的罪人都在这儿。不可能，一切都是假的，我是被冤枉的，这一切都是假的，你们这一切东西都是假的。周建海，你活该啊，你害我儿子，杀我老公，你完了。那我们先走了。加油！我宣布，加油！我宣布，私营闪购有限公司正式成立。好，成立了！去死吧，小贱人！太好了，小心玉莹。哥，三傅元英，你不得好死。傅元英，走。三，你醒醒。四三，三，你醒醒。三哥，四哥，你答应跟我结婚的，你不能说话不算数。四哥，你混蛋。对不起，没受伤吧？没事儿，我一点事都没有。怎么？你的腿。腿啊，早就好了。你还有多少事瞒着我？我发誓真的没有啊，一件都没有。哎，走吧，回家喽。爸。哎，这难受怎么样啊？哎，这钱拿媳妇了。大红包，大红包，谢谢爸。这是好事。恭喜啊。谢谢爸。亲一个。好累啊，结婚怎么这么消耗体力啊。我也是头一次，我也不知道。我老公
真帅。就只是真帅而已吗？嗯，那要试过才知道。好啊，那今天晚上就把之前的全弥补上。傅艳莹，傅艳莹，快醒醒！原来你是睡着了，我还以为你死了。三二一，上链接。怎么回事？我怎么回来了？周思涵，你叫谁呢？周思涵，我老公，我那么大一个老公呢。傅月莹，我的大主播，你醒醒，周总还没来呢。周总？对啊，我们今天不是约了私营闪购的老总来直播间做女性用品专场吗？人都快到了。什么？结婚？周思汉？傅月莹，傅月莹，周总来了。你就是今天的主播？傅月莹。思恨。